黑漆漆的大路上，忽然响起女人痛苦的呻吟。小美疑惑地看了过去，发现一个女人坐在路边的长椅上，仰着头，费劲地挣扎。那你是真的？小美一笑而过，没有留意到长椅上的女人似乎很需要她的帮助。第二天下夜班之后，小美正在和朋友约饭，再次路过那个长椅时，又听到了女人痛苦的呻吟声，只不过这一次长椅上面换了个人。啊，他？我讨厌你，可能。 小美十分不解地看了一眼，但很快就离开了这里。到了第三天，小美为了赴约提前下班，可朋友却放了她的鸽子。她无奈地叹了口气，正打算往前走的时候，意识到今天没有听到奇怪的呻吟声。她转身看了一眼，发现今天长椅上没有坐人。想起前两天见到的奇怪场面，小美好奇地坐到了长椅上，然后仰着头看向天空。难不难一场？这时，小美隐约听到了什么声音，她疑惑地环顾四周。 发现那道声音越来越大了，而且就在自己身边，她低头一看，长椅下面竟然有一个小女孩，只不过这个小女孩一点也不可爱，拽着小美的头发，用力向下扯。此时的小美终于明白，前两天那两个女人为什么仰躺在长椅上了。 抢走小美的头发之后，诡异的小女孩拎着一个袋子，哒哒哒地走向了天桥。她忽然转过身，在路灯下露出了尊容，那竟然是一个头发稀疏的侏儒老太，而被她拎在手里的，正是小美发量优秀的头颅。